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今日嘅内容咧，系一位网友嘅留言。首先多谢佢嘅热心。佢嘅问题咧就系佢有严重嘅便秘。咁佢话咧，佢讲普通嘅食物帮助可以解决便秘嘅咧，佢嘅个人经验佢就推介粟米。佢话有好大嘅好处嘅，一来价钱平，一年四季都有。煮的办法简单，烚熟就得噶啦。而且最大的优点咧，佢属于性平的食物，即系唔寒燥啦，乜嘢体质人都啱食嘅。佢话咧，佢自从开始每日晏昼用烚嘅粟米代替食白饭之后咧，佢每日都有大便，但系未食呢个粟米嘅习惯之前咧，佢几日先至一次。而且每次都是要大力地吹谷，之后觉得个肚是痛的。但是当他日日吃粟米当午饭的之后呢，他去得很如意，排得很干净。而且他说用纸来到清洁的时候呢，以前是要用很多很多张的，现在只是两三张就可以搞定了。但是他有个问题就问我了，他说讲起来奇怪，我以前有吃的，但是因为贪方便他就买订芒那只忌廉黄粟来吃的，但他从来都没有觉得通便的效果，但是自从吃了这个新鲜的粟米，自己烚熟他来当午餐，通便的功效十分明显。他说究竟为什么呢？其实这位朋友呢，他的问题两者分别，一个是新鲜粟米成条，一个呢是讲句忌廉黄粟。忌廉黄粟里面呢不是一粒粒的粟米，而且这些就算是全部一粒粒那些是 kernel 的粟米罐装的呢，它的因为制作过程呢用机器它刨出来的时候呢，已经将最基本最有营养的粒，我们叫做胚尖的最尖端的部分是切了去的。咁嗰个地方咧就系最多营养同埋纤维最多嘅部分，咁变咗咧，你食呢啲罐装嘅粟米，就算一粒粒都好啦，系唔足够嘅纤维喺度嘅。咁所以佢嘅分别就系食成条嘅时候咧，你自己逐粒逐粒咬，你会将嗰个胚尖都咬埋出嚟食咗去噶嘛。咁你个纤维多咗，自然你个排便就畅顺咗啦。所以呢位朋友佢嘅排便有问题嘅主要理由就因为佢嘅纤维不足够了。咁佢用呢个嘅成条粟米咧，就系足够个粒粒上边个胚尖嘅纤维好多，好营养，所以令到佢有呢个嘅排便嘅问题解决咗。但系唯一嘅唔好嘅地方咧，呢一个嘅胚尖咧系会难消化，所以你肠胃唔好嘅朋友咧唔能够多食嘅。如果你多食咗，你立即觉得系顶住个胃唔消化嘅。咁但系呢，粟米我曾经介绍过两个视频，粟米水对糖尿病有疗效，同埋粟米呢系秋季嘅上佳补品。我会将嗰两个嘅网址摆喺呢个视频之下，你入去再睇多啲嘅资讯啦。但系粟米呢系糖尿病患者对佢有帮助，点解呢？因为它有丰富的纤维，你吃了之后是血糖不会那么快升高， GI 值比较低一点，所以是适合糖尿病患者吃。但如果你吃了个胃不舒服难以消化，是提议大家用粟米的酥来煲水，对糖尿病是有疗效的。但是你说新鲜的粟米酥是难买呢，可以去中药铺买些干品，但是你将它洗干净，它啡啡地吃的来煲水畅气当这个日常饮用都是有疗效。希望这个视频帮到便秘的朋友，同时有糖尿病的朋友都值得试一下的。多谢你的收听。